这门课程呢，主要是站在从战略的视角帮助大家做到这样的几个内容啊。首先，我们说是从战略的视角去解读和理解报表啊。就假设你以前对这个财务报表不是特别的熟悉啊，在我们这门课呢，可以帮助大家首先把它读懂啊，并且能深入进去解读它。然后再深一步呢，就是利用这个相应的这种财务信息去分析和判断企业的财务状况。那么这个呢，可能就要难一点了啊，有所提升。所以我刚才已经介绍了前面的内容，如果学得好，后边才能听得懂。如果你直接听到后边的话，那可能会比较麻烦啊。然后这些内容都做到之后呢，然后我们会进行一些财务投资决策、财务政策，包括一些战略制定的一些调整的这类的课程。那么实际上这门课程呢，主要分为两大块内容。第一大块呢就是财务分析啊，第二大块呢就是做财务决策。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前面是做财务分析，后边是做财务决策，啊，我们的一个逻辑呢是财务分析是财务决策的基础啊，必须要有这样的一种这个前后的逻辑关系。所以我们给大家一会儿会介绍一下教材啊。这本教材一共分五个模块，第一模块呢就是我前面讲的这个财务分析部分啊，它将用3章的内容篇幅向大家去介绍啊，主要是解读报表，然后从管理层的角度去解读报表，并且是分析报表。从第二个部分开始，一直到第五个部分，每一章讲一个财务管理的一个决策啊，讲营运资本的管理，然后投资决策、融资决策，最后是利润分配啊。那实际上呢，就是这样两大块内容分为五个模块啊，五个模块。最后整本书学完之后，我们要求大家掌握里边我引号里边这样一个理念啊，也就是大家在读报表过程当中呢，你去看到的是企业的实现的各种的这个利润。那么利润呢，实际上是会计的一些信息。啊，我们在财务管理里边呢，对利润的关注啊不是那么重要，我们需要从利润里边去折算出现金流量，然后通过现金流量去估算企业的价值，或者说如何去提高提升企业的价值啊，为了公司价值最大化或企业价值最大化这样一个目标。然后同时我们会关注这个企业在成长过程当中所面临的风险，最终目的实现企业可持续增长啊。这整个呢是这样一个理念。那整本书下来之后呢，这句话可以概括了这个五大模块的一个内容。我们会要求各位学员在咱们MBA 的这种课堂上啊，或者说理论的教学里边，掌握能够运用我上面所讲到的一些基本的这些理念、理论、方法，然后去解决实际问题啊。各位要知道，就是说在你在学院里边做培训，或者在学习高校里做培训的话，与那些什么某某咨询公司，比如说我们讲这个叫某某咨询顾问啊，跟他们的一个区别是什么？就培训最大的区别是什么？是吧？区别就在于说，我们偏重于用基本的理念讲一些通识的一些逻辑框架，然后让你自己去解决问题，而不是说你提一个具体的问题，然后我来给你解决，知道吧？所以你要是说有病去看病的话，那个医生其实可能更适合是咨询顾问，而高校的老师呢，我们更像一种保健医生，啊，告诉你应该如何去强身健体。所以大家在学的时候也要有这样一个理念，就是说你要养成的是一种用什么样的基本的逻辑、理念、框架去解决问题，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最基本的要求啊，最基本要求。向大家推荐一个教材，如果你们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自己去购买，是这本书啊。CEO 财务分析与决策啊，这本书呢，作者是吴世农，厦门大学的副校长，国内知名的财务管理的大家啊，他也是全国的 MBA 指导委员会的一个副主任啊。那么这本教材呢，应该说是优点很多，通俗易懂。厦门大学的这个 EMBA 的这个课程就用的是这本教材，啊，用的是这本教材。如果说你以前有过基础的话，你甚至可以说在这本教材感觉相对简单一点，那好，你可以看一下一些参考书，比如说还是这个吴世农啊，这个吴教授呢，他在多年前啊，把罗斯的这本公司理财第一次引入到国内啊，第一次引入国内。这本书呢在欧美是非常经典的，近半数以上的 MBA 院校选用这本教材啊，但是这本书太厚了啊，应该是有700-800页的一个篇幅啊，所以大家要是觉得说这块相对比较难的话，那好，你还是回到这儿是吧？因为这本教材呢，一共也就有300页，去了这个习题啊，然后再加上一些案例，对吧？你可读的部分不到300页，270-280页左右的，所以可读性还是非常强的啊，并且呢非常精炼啊，结合本土的一个特色。
财务管理好不好学呢？那开篇我们来给大家看看一个小的图案哈。其实你看看这小男孩的表情，你就知道了，这门课是一个不好学的一门课。那大家有心理准备。如果你今天上午感觉到还 OK 是吧？那希望你能坚持，因为这门课呢有一个特点是吧？前面是后边的基础，啊，前面是后边基础，并且这门课在 MBA 整个九大核心课程体系里边，它算是比较难的课，啊，比较难的，但是实用性很强。这两年在企业实践培训里边，啊，企业对这个课程的需求是特别大的，啊，所以我会经常去讲一些叫做非财务经理的财务管理，啊，那么其实跟我们开的这门课就差不多了，是吧？然后我来说一下怎么学这种课，怎么学这种课，因为我们是4天集中授课啊，我希望大家呢就是说，第一能保证出勤，啊。因为我们说这个课程呢，前面是后边的一个基础，前面讲分析，后边讲决策，分析不懂决策其实也很难做到，是吧？所以前后都是有逻辑关系的啊。这门课不同于其他的一些管理类的课，你中间随时来听就可以懂啊，这个不是这概念啊。所以希望大家能坚持，这是第一要求。第二，我们会给大家布置一些关于案例的分析啊，希望能尽可能参与，然后我们会有一些这个互动啊，当然这也看大家的这种出勤情况，然后我们去做一下分组啊，分组，最后呢再根据你们的一个实际情况，要么我们做一些一些课后的练习题，然后作为结课，要么呢就是说采用一些案例或者说考试的一种形式，当然最终目的只是让大家掌握啊，让大家掌握就这两行就可以了。好，开篇序言的部分或者序论部分我就介绍到这儿，下面呢我们来开始这门课程的这个第一章的内容，叫做解读企业财务报表。大家可以看到一个标题哈，叫解读。解读的意思是说，你原来不懂，然后现在呢，到去读懂它啊。其实它是一个最基本的内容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读报表怎么去读啊，怎么去读。我们说会看报表呢，是职业经理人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功底啊，功力之一啊。你要只要是上升到高层管理角色的时候，你一定会遇到说，我读一下这个公司的3张表，然后我获取一些信息。那么这样的话，对我们决策是有帮助的啊。无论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大家在报表的背后，也许感觉到是比较枯燥的啊。有人可能先天就讨厌数字啊，那所以认为这个数字背后呢，这个是不是有一些这个信息我永远搞不懂？其实不是这样的。我们总结出来呢，无外乎可以这样两句话：那个报表的数字背后，无外乎就2种信息，一种是关于过去啊这种决策对现在的这种影响的结果，另一种呢就是你可以来看一下或者预测一下这个公司未来的财务状况或者说一个命运啊。我们说会计和财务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大家知道吗？你所在的单位里边，那个部门一般设置的叫什么？财务部还是会计部还是叫财会部？最高那个头儿一般叫啥？财务总监是吧？那你说财务和会计区别在哪？财务和会计的区别在什么地方？MBA 课堂里边我们还有一门课就是会计，但是给你们这种这样的研修班或者说给我们职业经理人做培训的时候，我们一般不开会计课。大家知道为什么吗？啊，这会计就有统计功能啊。我来给大家总结一下，您以后这样理解：我们如果站在现在，眼睛往过去看，过去看，你所从事的工作就是会计工作，也就是什么意思呢？你把企业过去发生的所有跟钱、跟经济活动有关系的那些活动，把它记录下来，最终形成报表的过程，这就叫做会计工作。而会计工作不能乱做的，它一定要遵循一个公认的会计准则。换句话说，它的游戏规则是别人制定好的，而这个在中国是财政部，啊，在中国是财政部。所以规则变了，那么财务人员的工作就要变了。但无论怎么样，你是针对于企业已发生过去的事儿，这是会计。而财务呢，是站在现在往未来看，往未来看做什么？做4个最典型的决策。做4个最典型的决策，也就是说，一个财务总监有4件最基本的功能作用。第一，如果一个企业缺钱的话，帮企业筹集资金，弄点钱，所以我们管它叫筹资或者是融资。第二种，钱到手之后，你要把这个钱怎么样，把它花出去，
也就是做一个投资的评价。第三种，当一个企业到了年终如果有利润的时候，我们要决定这个钱怎么进行分配，所以这是一个利润分配的一个问题啊。然后最后一个决策就是营运资本的管理，简单的说就是日常里边现金怎么管，应收怎么管，存货怎么管，应付怎么管。把这四件事做好了，财务总监的最像四个基本决策功能就完成了。所以大家可以看，财务是站在现在向未来啊看的，然后做未来的决策了，对吧？但是有一点大家要明确，一个财务总监必须要懂会计。如果你对报表、对过去的发生的事儿都不懂，或者说不清楚，那你说你能做好未来的决策吗？所以这是不能的。所以财务总监，我们说一般是出身于会计，一般啊，他要做过会计，这样比较好啊，比较好。所以我们讲财务管理，它实际上是一种管理，侧重于管理啊。既然叫管理，有的时候我们说可以有创新的，对吗？那你说会计可不可以有创新？会计能不能？会计如果创新变成什么？做假账是吧？哎，做假账。所以会计一般是不能讲创新的。好，这是两者之间的区别哈，大家要知道。所以你看，我们为什么要读报表呢？我们为什么解读报表呢？就是为了做未来的决策的啊。大家要知道，财务管理里边为什么开篇都讲报表分析？也就是报表分析其实并不是会计人员啊他的一个本职工作，它是财务管理的一个基本功。因为你未来是要做决策的，所以你一定要分析报表。所以基本所有的财务管理教材，你看前几章的内容基本上都是报表分析啊，目的就是这儿。所以大家要知道先后的逻辑关系。所以在这一章里边，你看这一章就讲解读报表，所以帮助大家去认识这些报表的框架、原理和数据的意义啊，数据的意义。那首先我问一下各位，你们读过报表吗？读过上市公司的年报吗？有谁读过吗？没读过是吧？炒股票吗？有炒过的是吧？那既然炒股票，那你不看一下你买那只股票的这个每年的年报吗？看看数据，还是说你买股票你的依据是什么呢？是吧？所以这里边我们要给大家简单演示一下上市公司的年报，简单演示一下哈。你看一下这儿，这是一个长春欧亚集团咱本土的一家企业，2010年啊年度报告。这个年报一共有多少页？125页。这是一份什么呢？相对来讲一个比较短小的报告。你打出来之后，这个篇幅是 A4 纸那么大，这是一个短的。如果你要是把中石油的年报下来之后，比我们这本书要厚300多页。宝钢股份，这是一份真正的一个年报。那说这份年报里面都包括什么呢？如果就是既然叫报表，就那三张表的话，那就简单了，对吗？那没几张纸。其实告诉大家，这里边最主要的篇幅是关于那些报表内容的解释，我们管它叫做报表附注。比如说企业应收账款包括什么，存货包括什么，折旧方法是什么，都谁欠的钱，总经理挣多少钱，都能看出来啊。所以建议大家有机会读一读一个年报，因为你读这个年报可以帮助你了解那个企业，甚至于说那个行业的状况，那里面都有啊，都有。所以这个基本格式里边内容就不给大家一一展开了，是吧？咱们时间关系。然后我们要说一下，谁去读这些年报呢？谁去读这些报表呢？那我们就涉及到一个报表的使用者的问题，对吧？谁用这个报表？我们说报表它作用在于什么？作用是会计人员把过去发生的所有的经济活动最终形成啊一个成果，然后呈现出给决策者来使用。这里边是有一些信息含量的，对吗？那么谁拿这个报表去使用呢？啊，那里边有一个词叫做利益相关者。大家要知道什么叫利益相关者。利益相关者里边最典型的有三种人，这个你要知道。就谁去最常用报表，有三种人。第一，股东，对吧？我刚才说你买股票吗？那你要读报表，股东。第二，管理层，你要管理企业啊，对吧？可能管理层使用的频率更高。第三，债权人是吧？我把钱借给你了，我是银行，那当然我要关注一下你的偿债能力。这三种人是最常见的利益相关者。那么其次还有谁？还有什么供应商、政府、税务局，是吧？啊，或者说一些潜在的合作者，啊。而我们需要你掌握的就是前三种人，
啊、股东、管理层、债权人，这三种人是最常使用报表的，而你多半可能也是扮演这三种角色的其中一个，对吧？那我们职业经理人呢，那就是啊、从管理者的视角，这叫利益相关者。解读报表的意义就不用说了，因为它可以看出一个企业的这个综合的资产状况、盈利能力和现金流量情况啊。我们下面来进入到这个报表的一个分析，大家先看第一张报表，也许你听过对吧？哎，企业的第一张报表呢，我们管它叫做资产负债表啊。解读这张报表的一个基本的原理是，第一个会计学的等式，资产等于负债加所有者权益。理解这个报表啊，我告诉大家一个基本的要点，就是说你按照我的思路，应该说是在很短的时间内你就学了一门会计学原理啊。理解这个报表呢，你要掌握一组概念，叫什么是资本，什么是资产。你把这个搞清楚了，这个报表很自然就容易了。什么是资本，什么是资产，大家知道怎么区别吗？资本是什么概念？你可能最熟的是资产，对吧？那资本和资产有什么不一样啊？资产呢，英文单词里边对应我们管它叫 assets， 对吧？然后资本呢叫 capital， capital 是什么东西？资本是什么？建议大家记这样两句话，很重要，我建议你去记啊。首先你记什么叫资本，资本叫做资金的来源，资金的来源，这叫资本，就告诉你这个钱从哪儿来的，就这一句话就够了，就解释什么叫资本了，叫 capital， 资金的来源。然后资产是什么？资产叫做资金的占用，资金的占用，或者叫资金的存在形态。一个是资金来源，一个是资金占用啊。财富是守恒的，资金的来源等于资金的占用，对吗？啊，一个企业钱从哪儿来，然后又用到哪儿去。所以这个报表里边就告诉我们，它分为左右两个部分。大家看这个等式，就是左边叫资产，其实告诉我们企业这个资金都用到哪儿去了。所以你企业有流动资产，有非流动资产，对吗？那么企业右边其实告诉大家，这就叫做资本，负债和所有者权益，就告诉你企业的资金来源，也就是两个主要来源，一种来源是什么？介入的，另一种来源是股东投入的，或者是属于股东所有的，对吧？所以资产负债表就向你解释了这个资金从哪儿来的，并且资金怎么样又用到哪儿去了。然后我们如果把这个会计等式给它展开细化，就变成了第一张资产负债表。所以下面请大家把你手中拿这三张纸里边的一张资产负债表找出来啊，我跟大家一起来解释一下这个资产负债表。你手中拿的呢是资产负债表的一张空表，这是财政部在2007年以后，2006年改革，2007年的时候，我们说一个标准的范式，一个企业的报表呢可以跟这个有所调整差异，但基本格式是一样的。大家首先看这个报表的最后一行，资产总计，左边就是资产总计，右边是负债和所有者权益总计，对吧？这就是我们最后的合计数，资金的来源等于资金占用，两边是要相等的。然后把左边的资产如果展开，大家往上找，第一项叫做啊流动资产，找到没有？然后再往下中间再找非流动资产，有吗？当然有流动的，就有非流动的，然后流动加非流动的就是资产的总计。所以你先知道资产分为这两大类，然后流动资产里边大家继续看，我在我这里讲的，大家注意哈，我只讲在管理里边最常用的项目，那些不常用的项目我不讲。你先看流动资产里边，看第一项货币资金，大家看第一项货币资金，货币资金是什么？是你的库存的现金加银行存款，是你随时可以动用的钱，所以这是第一项库存资金，这一定你要掌握啊。我们有一句结论啊，大家要知道库存现金一般不宜过多，理由我们后边解释，先告诉你结论。第二再往下找，有应收票据和应收账款，找到了是吧？应收票据和应收账款，我统称把它叫做应收款项。那我在这里边要让你记这样的一句话，什么是应收款项，也就是应收款项是怎么形成的啊？你只记两个字就可以啊。应收账款是怎么形成的呢？是赊销，赊销。而右边你再对应看，有应收就有应付，
应付是赊购，啊，应付是赊购。那赊销是什么？就是你卖你的主营产品，然后产品卖出去了，钱还没会收回来，这叫赊销，这叫做赊销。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啊，如果你的企业资金紧张，向兄弟企业拆借了一笔资金，那我们说是不是也形成了债权债务关系啊？注意，在这个企业里边不表现为应收和应付，这点大家记得，不可以放到应收应付啊，因为应收应付只核算赊销和赊购。那你说兄弟单位之间进行拆借，那算什么呢？你再往下找，有一个其他应收和其他应付，是吧？就除了你赊销赊购以外的那些债权债务的形成，往往都会塞到其他。那我们问一个问题，你说从一个企业正常的经营角度来讲，你说应收款项的余额和其他应收款的余额哪一个能应该大一点？哪一个？从企业正常经营来讲，比如说在你们一汽，你觉得那个哪个应该大？应收，对吧？哎，因为应收是你主业赊销嘛，其他的债权债务往来应该金额应该不是很大。所以在我们进行审计的时候，如果一个企业其他应收款和其他应付款的余额超过应收或应付的话，这一定是你将审计或关注的重点，明白吗？如果金额很小，请大家就把它放过去了，因为如果总经理出差啊，如果企业资金简单的资金往来，那借的钱都在其他应收或其他应付呢，就是那些简单的资金往来账户啊，所以重点关注应收和应付。